第47章焚火中的凶言，尸体的异变与古老仪式。殷贤莲拿出手机，让我看里面的一段视频。这是一个老人的火化视频。视频刚开始能看到很多的花圈和挽联，从挽联上的文字能看得出，这应该是一个寿终正寝的老人的追悼会现场。视频的背景音是一种我无法辨别的方言，只能偶尔猜到几种意思，所以后面的继续里我就不再强调这些背景音里的内容。我不知道这个视频的拍摄逻辑，有可能是顽皮的子孙想要猎奇，也有可能是某种离奇的当地风俗，因为看这个追悼会的规格非常混乱，多是方言，感觉应该是在某个县城。有一些县城的殡仪馆为了多收费，会提出很多奇怪的入殓服务。不过县城里的老人去世，开追悼会，应该子孙是属于当地比较先进或者是官僚家庭。我从镜头的各种转向和拍摄时候的状态，感觉这可能是殡仪馆那种主动服务，就和游乐场一定要拍摄你的照片，然后在出口试探着让你购买一样，他们是没有经过主人同意直接先拍摄的行为。视频经过剪辑，很快就到了火化的时候。老人的尸体很正常，除了那一脸极其密密麻麻的老人斑。那老人斑事实上已经让我觉得有一些不对劲，因为实在太多了。尸体被推入焚化炉，那是一个新的焚化炉，有一个小窗户，可以通过窗户看到尸体火化的过程。亲人们都退走了，毕竟喜欢看尸体燃烧的人不会太多。然后就有人开始拍摄那个小窗户。我聚精会神的看，视频的清晰度不高，应该是比较老的手机拍摄的。火焰升起的时候，温度很高，一下尸体就开始全面燃烧，衣服一下就烧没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我就看到了惊人的一幕，那尸体忽然就转身半趴了起来，看着小窗户，速度非常快。在那个瞬间，我能清晰地看到尸体的眼睛睁开了，但里面没有眼珠，只有眼白。那张脸不是一张活人的脸，明显是一具死物，但他的动作非常迅猛，就像是被什么刺激了一样。那表情极度的冷漠，如果见过粽子的人，对于粽子的表情都会有非常深刻的印象。死物的脸的表情极度的死气，那一下把我吓了一大跳，因为他忽然就半趴起来，速度太快。接着他的皮肤就全部烧了起来，一下表皮就全部烧焦，很多地方露出了皮肤里的肉。很多人都看过人体解剖图，知道没有皮的人是什么样子的。说实话，那样子虽然吓人，但因为看得太多了，所以没有邪祟的感觉。但老人的表皮烧焦之后，露出了大概肌肉的状态，才是极度吓人的地方。他表皮之下的肌肉形成的五官比例完全不对，绝对不是我们看到的解剖图上的那种脸。火光中，我就像看到了穿着人皮的另一种生物，而此时人皮被烧光了，露出了真身。那脸无法形容，但绝对不是人脸。如果一定要说，我觉得那是一张有点像动物的脸，而且是某种极度邪祟的动物。这个镜头非常快，因为火焰温度很高，所有的肌肉全部都焦黑，开始变得无法分辨。这个时候拍摄的人才反应过来，开始大声尖叫。这个时候有普通话的声音在说，会动很正常，不要惊慌，肌肉还没有死，烫了自然会蜷缩。就在这个瞬间，镜头直接拍到一团焦黑的东西直接撞到了小窗户上，这一下镜头被吓得直接移开了。拍摄到这里停止，
或者说镜头开始乱晃，显然拍摄的人被吓坏了，背景音一片混乱。殷贤莲直接把镜头倒回去，让我看那张皮被烧掉的脸，仔细去看，极度吓人，恐怖谷效应到达了顶峰。因为那脸有7分像人，但是3分像某种讲不出的动物。但是我因为学过画画，直接可以说出逻辑，就如同婴儿上庭宽，所以如果把一个人画的上庭比较宽，可以让人觉得可爱，其原理就是比例靠近婴儿。这张脸之所以像动物，是因为眼动的位置明显上移，这张脸被拉长。老人的皮被烧掉之后，肌肉上五官的感觉就好像全部被异常变长的头骨绷得错位。很明显，这个老人在死亡之前就开始了一种奇怪的尸变。我看着殷贤莲，心说：我爷爷也是这种情况吗？殷贤莲说道：尸狗调最早是一群特殊的盗墓贼，为了不惊动死人，他们在发掘凶墓之前都会浸湿死人的尸体，希望掩盖自己的气息。我爷爷当年年纪轻轻就能够在老九门速发，是因为走过一段歪路。这种奇怪的气息后来被发现，还有一种神奇的作用。谢谢捧场。如果您喜欢这个故事，关注我，追更完整版。任何想法或建议，评论区见。